泡泡水流，找到安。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农历7月到著名的地府阴公庙参拜，抢搭热头上的裴洛西访台话题。I affirm the continued exchange of elect bodies of democratic nations. Speaker Pelosi's visit to Taiwan reflects a solid U.S.-ROC relationship that is built upon decades of continuous cooperation. Taiwan will always be a strong partner to foster democratic alliance with the U.S. in Asia. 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的国家，我们本来就可以接待跟邀请国际的友人前来。强调中华民国主权独立，蒋万安也对中国喊话，过激的行为跟言论无助于两岸发展，刻意中英文夹杂，凸显自己有首都市长的国际格局。但他前一天抢端政绩，说自己成功推动政府扩大对不孕症补助的范围，被执政党打脸。民进党立委管碧玲就说，关心过同样议题的立委至少7人，蒋万安不服气。民进党几位委员他们的质询提案，其实都只是建议要扩大补助，并没有对于排富条款有明确的主张。那我的质询还有提案是很明确，希望取消排富条款，不设任何中低收入户的限制，这是非常明确坚决的立场。而对手陈时中酸他不曾做过事情，无从比较，更让蒋万安跳脚。我想他的政策让疫情爆发，却让万华人来背锅，这是把事情做好吗？民众最痛恨的就是做事情出了一堆问题，只有最后落跑。然后到了选举就要重新包装。连日来紧咬主要对手陈时中，蒋万安生怕三角都局面走向气爆。有没有发现蒋万安越来越有那个选举的味道？第一个，他很聪明，他讲英文跟佩洛西讲话。可是他也说，这个过激的言论呢，对台湾没有帮助。不过刚刚苏培议员有说了啊，那他说过激的言论对台湾没有帮助，为什么费鸿泰直接讲那么很直白的话？刚刚敬平议员还没有回应哦，因为进广告的关系。另外我们来看到。蒋万安他也说了，这个不孕症相关的补助，其实蒋万安现在试图的突破他这个选举的困境，看得蛮明显，他已经开始在争辩，可能是民进党的执政，他企图要营造蓝绿对决，他一定要把黄珊珊给边缘化，他才有可能赢过黄珊珊，甚至赢过陈时中。刚才敬明议员还没有讲嘛，光讲英文那一段，欢迎裴洛西那一段。我真的觉得这个蒋万安他的确是有他的想法跟格局。虽然前一阵子很多人还说，蒋万安的这个选举佛系还佛系，什么丁守中的佛系2.0是不是躺平了？但是从他的第一时间表态，还有跟我们国民党党主席朱立伦也呼应政府欢迎这个裴洛西议长来这个台湾访问一样。所以他们的这个态度，我觉得是一样的。像包括其他，如果说有一些国民党的其他立法委员啊，像费鸿泰当年他的这个副主委那些，不可能有什么两面的手法，因为他们自己是立委，他们当然会有对时事媒体记者去问他们访问的时候，他们会去把一个事实描述出来。刚苏培议员意思就是说，两面手法就是一个讲得很欢迎，对吗？另外一个讲得很恐吓。所以我就说他是立委，他一定会讲出他的过激的言论。费鸿泰的言论是不是过激？有点激，对不对？对啊，费鸿泰说什么呢？他说这个是最严重，而且后果是由台湾人来承担，这是很不值得的。这是一种恐吓的感觉，不是吗？是啊，这不是过激的言论，难道这是和谐的言论吗？费鸿泰也是立法委员，他自己常常在接受媒体访问会提到很多对时事的看法。不是只有立法委员，他现在也是蒋万安的竞选总部的副主委。那只是一个选举总部的任务型组织，他真正的政治是为了立法委员，然后跟那个候选人讲的话不一样啊。你们很喜欢把每一个立法委员，把每一个国民党的说就代表所有国民党的这个说法，我就觉得很好笑。朱立伦就要出来讲，以后每一个民进党来一个议员，民进党来一个人讲话，就是他民进党啊。叶然是属于不分区的立委，他如果讲这种话的话，那你觉得党主席要出来指正啊？大家会担心。党主席都说欢迎裴洛西，我就觉得很好笑。民进党是一个一言堂的政党吗？所以要约束下面，尤其是不分区。约束，你看这时候祭出党纪开除，民进党只要高嘉瑜讲个话，然后就全部的人说要开除他。要怎么做嘛？所以我就说，大家会觉得每一个政党的公职人员、立法委员、民党都有他的讲法，都有他的言论自由。那比如说当高嘉瑜啦，你们全部都要围剿高嘉瑜，要他死，除之于后快，然后把这个王世坚然后封杀他一样。所以
不必要这样，每一个人都有他的这个表达的言论自由，我们都尊重，但是他不代表那个政党立场，我也不会说高嘉瑜就代表民进党的心态，哦，黄世坚说的就是代表整个民进党的立场，我也不会这样讲啊，所以我就说国民党你要看他发言，你就看朱立伦就好了。蒋万安他至少他讲出一个他想要选台北市长的格局，他也讲出他的政策，他想要怎么做，就想要这个陈时中想要改变内湖的这个交通，他去跟这个台北市政府变成有一种比较，台北市政府这几年来变成好像没有做事一样，没有办法改善内湖的交通，甚至说出没救了的说法。当陈时中讲完之后，还被这个这个柯 P 还有黄珊珊去酸说，哎呀，营造厂你懂吗？啊，你知道营造工程是怎么样？营造厂你哪里找到这种营造厂？就变成酸回去。一个民众也好，一个要选市长的候选人，不管陈时中也好，蒋万安也罢，他提出对政策的一些看法或者状况，他如何去争取推动，大家互相比较嘛，牛肉在哪里？蒋万安会不会很难选？蒋万安那么欢迎裴洛西，可是同党有很多同志就觉得说，你们要自己负责任哦。像民佑刚跟我说，马文君也在讲嘛，对不对？费鸿泰也在讲。那蒋万安会不会觉得我这些同党同志似乎都搞到溜熬咖呢？其实不会，他自己他。一个人他的这个心两条顶，他只要抓定自己的方向就不会。可是党内他自己的方向，党内那个马文君又不是跟蒋万安在同一个选区，每一个立委在那边，所以他是国民党没错啊。我刚不是举例，民进党也会有很多人一样米养百种人，有不同的想法。连党部连竞选总部副主委都不代表蒋万安的马文君怎么会代表蒋万安？可是我觉得这不能任何人就不能代表蒋万安啊，非常荒谬。如果年底要选举，连这个口径都不能一致，对，你告诉我，你不是两面手法，你们会团结，这不是很怪吗？我觉得很好笑，为什么要塑造一言堂的氛围？然后为什么一定要口径一致？不是，蒋万安表达清楚他的明确的态度，他欢迎美国的友人，然后他支持美国的朋友。国民党有两派的说法，这不是两面手法吗？国民党不是只有两派，好几派，大家怎么讲随便大家怎么讲。所以你们除了两派的手法，还有哪一派？不是两派的手法，说两派的说法，好多派的说法都是每个人的讲法啊。就难道就像我刚举例了，有人有不同的讲法，你要把他枪毙？有人有不同的想法，你要把他掐死吗？这不可能那么暴力啊！所以我觉得民进党的思维跟逻辑才奇怪。台湾是民主自由的国家，所以你们费鸿泰的讲法就是……你刚刚不是讲民主自由的国家吗？那费鸿泰不能讲话吗？我会质疑他，他就是那你就质疑他，他讲话又不代表国民党。他代表他自己的支持者跟他的一个群众，但是不代表蒋万安。他费鸿泰，我就跟你讲了，不能代表蒋万安啊。台湾要自负。他是副主委，所以你们就不听说，一直认为费鸿泰代表蒋万安。蒋万安的副主委，你无助于扭曲蒋万安的说法，因为蒋万安这样子一个表态，其实很清楚明确的，他的想法就是有他的主见。所以你们当蒋万安一方面亲美欢迎裴洛西，一方面要向中共来表态说，我有生气哦。我有生气对待日本和美国一样保持和这个亲美的这个距离，不是很好吗？这就是你们嘛。所以我就说，民进党也看不得国民党好，一定要从中见缝插针去酸。哎呀，蒋万安你应该骂什么美国吗？朱立伦你一定要酸美国吗？所以我就说，照你们的逻辑，整个才会错乱掉。如果你们整个党都欢迎裴洛西，不会有人酸你们，大家会说谢谢国民党跟台湾站在一起。但你们现在不是啊。你们就是有两派啊，你们就是有两面手法啊，然后你们两面手法被人家拿出来检讨的时候，就说民进党在妨碍言论自由，居然不让费鸿泰讲他的心里话，对他讲心里话，但国民党也让他讲心里话啊。每个人都有发表自己的言论的权利啊！我虽然不同意他的说法，但我尊重他，这不是一个基本的 common sense 吗？那对啊，你都说是啦，那民主国家的言论自由不就应该尊重他吗？这有什么两面说法？所以我不懂你的这个看法。所以你的逻辑就是蒋万安跟费鸿泰不能讲不一样的话，讲不一样的话呢，就是两个人不同心；讲不一样的话，两个就是有各怀鬼胎。高嘉瑜的言论也会被民进党的支持者评论。所以你们就是要希望高嘉瑜跟民进党一样，然后要不然就是处决高嘉瑜，是不是啊？如果费鸿泰的言论不是国民党支持的，国民党应该也有人要去检讨他。所以我觉得很遗憾，民进党的一言堂，难道就是要像高嘉瑜和这个王世坚这样的一个为了民主，还这个在过程当中也付出他自己努力了，要把他给把他堵上他的嘴巴吗？我们支持任何一个民进党的政治人物，但当这个政治人物的言论不是我们支持的，我们也会站出来勇敢的挑战他。从刚才两位议员的这个你来我往的过程当中，的确，你看裴洛西来绝对会跟选举连接在一起。那当然说，这个竞平议员有特别提到说，当然每个人的说法不一样，都给予尊重。但是在选举当中，很容易就被拿出来当作是话题来炒。文世大哥要帮我们补充，对不对？没有，
因为他们讲的，我觉得是一个世代间的代沟了。世代的代沟哦，什么代沟？蒋万安是一个新世代嘛，新人类嘛。费鸿泰这些是老头子嘛，哦，包括叶宜兰这一些啊，马文君这一些啊，各位要了解啊，国民党本身，刚刚费鸿泰说啊，1996年以来最大的危机，1996是嘛，就是导弹危机嘛，就是台湾进行民选总统嘛，但那时候李登辉代表国民党，你看拿到54%选票，结果李登辉后来，新党这些开始也是要对他鞭尸啊。所以国民党内是有另外一股，还是有非主流。我常常讲，费鸿泰这些人、赵少康这些人，就是借壳上市，他都是新党的，他们想拿2024的总统大选的入场券，就这个借国民党的壳，借壳上市啊。对啊，再次的出现的概念。那新党现在连一个不分区立委都没有，因为没有壳可以用。没有啊，所以这就变成寄生虫。挤到了国民党里面嘛，然后动不动就刺一下你朱立伦，刺一下这一些比较希望和平共存的，就要挑起战争嘛。但是啊，这刚刚来不及看的哈，各位要了解，裴洛西他是民主党，卡特也是民主党，台美断交就是他来台湾访问的时候，直接说中共不会对台动武了。同一党的都是民主党，对吧？而且卡特以前是在潜舰服役的海军呢，那最近又蹦出了这个石破天惊的预言啊，说撤侨。我跟你讲，我们不需要吓自己，老共绝对不敢打，打了他自己垮掉。起码打给传的弹，就希望你出手。越快出手越好，最好在20大以前出手。也是现在激习近平看他出不出手了，看20大之前会不会大家已经恨之入骨啊！现在武汉肺炎死掉多少？600万人呢？你看这一笔账要怎么算？对不？所以我是觉得国民党内部的这些矛盾啊，就是主流非主流，就是新党借壳上市的后遗症。说到拼选举，刚才我们看到说蒋万安拿出了包括不孕症补助，甚至内湖交通的问题，这2个大点在台北市的市长选举当中会如何发酵？谁占上风？稍回来。台湾最前线，精彩评论最前线，政论节目您最好的选择。台湾最前线，许仲江，台湾最前线，周1到周6晚上8点，锁定民视新闻台。民视 Podcast 来。